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今天的会议。然后相信大家就是对年度的会议上都有很多不同的想法。然后今天的那个，大家早安。今天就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我对于这次的年度计划的一些想法。相信大家手上都有拿到资料，对吧？好，那帮我看到资料的第1页。我们讲一下今天会议的流程。我们会议，嗨，大家早安，很高兴能在今天的会议中来跟大家讨论我们今年度的提案。相信大家对于今年度的提案一定有非常多的想法。我呢，今天就来提出我的想法。所以呢，我来跟大家介绍，就是大家有看到手上的商品目录吗？看一下啊，那些提案里面就有讲到我们今天会议的流程哦。所以在我们开始之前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年会议的流程。大家好，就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我们这次年度计划的一个想法。然后相信大家都有拿到，就是就是我们会议的那个流程啊。大家看一下手上的流程。然后我们等一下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今天会议的流程之后，我们会议就正式。